传奇品质，百年章誉。1892年，马来西亚著名华侨张弼士先生以其惊人远见卓识，在中国烟台投资创办了张裕酿酒公司。张裕的葡萄美酒能够飘远着中华大地，这成就是多年来历经过无数前辈们的艰苦奋斗而得来的成果。如今张裕已建立拥有124个葡萄品种、24万余株葡萄树的张裕葡萄园，并拥有一座亚洲第一地下大酒窖。张裕常年来视产品质量为企业生命，对整个生产过程进行严格的检验，以确保最终产品的质量。此外，还从法国、意大利等世界著名酿酒国家引进了最新的设备与技术，使得张裕的产品具备了卓越的品质。1975年，张裕与海鸥携手合作，首次引进张裕的灵芝酒，并开创了国人喝中酒的习惯。经过了20多年的努力，灵芝酒已成为我国无人不晓的保健饮品。如今张裕与海鸥再次全力推荐享誉国际的张裕干红葡萄酒一系列的产品。中国烟台优良的葡萄品种配合法国超群的技术，使到打着中国人的浓情、法国人的浪漫口号的张裕干红葡萄酒成为最完美的绝配。作为张裕在马来西亚最忠诚的伙伴，海鸥必尽全力使到张裕干红葡萄酒像灵芝酒一样成为马来西亚家喻户晓的佳酿美酒。有句话，狂风暴雨都唔怕，揸车直到门口，佢就系六福大酒家。不论行情点变化，六福永远大众化，场面好又卡啦，菜式靓，价钱就大家。人生喜事，收工请饮，想去边间任你拣。电话29156666，618566666。